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汉堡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小蛋蛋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曲曲蛋。里边有一包糖果，有一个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。今天我们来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曲曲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先把这个贴画贴到手上，把这个糖果吃掉。好一个戒指，小金鱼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汽车药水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马桶糖，把它拿下来。把这个跳跳糖也倒进去。把这个棒棒糖打开。蘸上这个跳跳糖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自行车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双色奶酪棒，白色、黄色、妙可蓝多奶酪棒。